概会想到捷克的德国扎克、俄罗斯的柴可夫斯基，以及波兰有钢琴诗人之称的肖邦。他们共同的音乐语言就是以家乡的民谣作为创作素材，谱出斯拉夫民族特有兼具哀愁与浪漫的悠扬旋律。接下来，前欣赏由六月一日演奏德国扎克1893年移居到美国后创作的新世界交响曲中充满思乡情怀的第二乐章，及俄罗斯最具代表性的传统歌谣《卡利卡雪莲花》。